江姐啊，你要替我们出头啊！北城那边都是库尔曼的地盘，那帮人太凶了，我们就是些卡车司机，那帮人啊，二话不说就把高阳哥的手给砍掉球了一只啊！他们是见一车劫一车，见一车劫一车啊，都没得人敢骑喽。你跟他们说，这是贺江的车了吗？说了，他们说这个贺江他是，说他就是个卖弄风骚的通缉犯，去了朝阳墙。这路费也太他妈多了吧，而且到处都是，简直无法无天。那就打呗。贺江，你头上还挂着10000万悬赏呢，能去北城吗？那还能怎么办？除了南帮我们通车，剩下的北城西体两个大帮一群亡命徒，平时谁敢跟他们杠？回来还有一帮三科城的交通警，逮着就罚，拿枪指着你的头。高阳哥在哪儿？还在医院里头躺倒。得去北城，库尔曼必须在高阳哥面前跪下，留下一只手。我才不管什么悬赏，什么土匪路霸，该赔什么赔什么。让他知道什么叫法律。这个沙克地区连个正经的警察都没得，哪有啥子法律嘛？没有不会定吗？